Hello. Today I will travel with my American mommy and Chinese daddy. Yeah. Hello. This is Sianila. Yeah. Cheers. Hello everybody, yeah, this is my American mommy and Chinese daddy. Yes, Nina, say hello to everybody. Okay, hello. Hello, daughter. Yeah. Let me take daughter too. Okay. Hello, this is Angel. Daughter. This yeah. Angel, now. Debbie, Christy, this is your sister. Yeah. Okay, okay, I will follow you. Yeah. That is so fast. Yeah. 现在到上海了，嗯，在上海机场，还不错，一切顺利。拍照能洗出来吗？不一定要拍下来呗，拍下来呗。叫什么名字？对啊。嗯，是的。慢点动了。哦，行。哈哈。好，再出去。Hello， 怎么了？来了，老公。好，再出去，老公。I got 70 squares. Yeah, Angel and Edson. Yeah. 你来照相，我来这边。哎，现在这是我同学，这是最好的朋友，然后现在在上海工作。这是我叔叔，这是 Sianila， 还有这是我。Yeah。还找不着，怎么后头的？哎，现在到了那个上海东方明珠。然后上次来的时候是近距离的看了一下，现在是只能是到河对面来看了。浦东跟浦西。然后今天挺多人的。给他照两下来。啊？家里面照两下吧。行。哎，现在过来一个大船了，然后，
其实我很想上那个江面上去划船，可是每次都没有机会。对，现在慢慢转过去，对面是有很多的银行。然后现在我又再一次看到了我同学，我最好的朋友，然后叔叔，还有那个 Sianila。怎么走啊？我不是往前面走，没看就是跟着我走就行了，是吧？现在是在上海的外滩，来上海的时候也来过，但是上次来是在晚上。然后我说话能听到我那边，能啊。嗯 ，OK。然后今天过来是阴天，但还好了。看了呀，看了就是。行了，都谢了。来，听好了。看到了东方明珠，今天天气不是特别好。我记得上次的时候看到过，就是像东方明珠旁边那个是世贸大厦，好像世界上唯一的一座拥有最多的那个建筑艺术的一座大厦。对面又是高楼大厦，我想如果以后我有机会，我肯定要来上海。虽然压力会大一些，但是我喜欢这种繁华的城市。哎呀，这是再一次来到了外滩，我每次都没有人帮我录，所以我只能自己录了。然后我很喜欢对面的船，然后好像就是我以前对象哈，在对面的某个地方工作，还有莫大哥，可是今天他们都没有来看我。现在他们在那边买东西。让我们看一下对面哈，我记得上次我拍照的时候，我也拍了那个莲花。对，但是我是晚上来的，今天可能没有机会在晚上来了吧。这就是跟团走的不好的地方。今天还真的是蛮多人的，因为是星期天嘛。还行。好了，下一站我们可能要去城隍庙了。待会帮我录呗啊。Going to read. 谁啊？我陪谁？你们三个走，我录吧。你录啊。来下一个，不会笑，酷行不？咋的？谢你了。咋的？今天给你签了。My husband.好的，
也是200元，但是单独买的话就是800元，这个贵，你看起来看你去。Hello。这里。嗯，录似的。大嘴都录下来了。什么？大嘴。大嘴啊。嗯。你能不能放远一点，然后把它调的小一点？给我录后面吧。那边是东方明珠，然后我希望我有一天也能来上海工作。那你别回去了。别回去了，那我肯定要回去不？我扔江里喂王吗？啊？扔江里给喂王吗？那I'm fine. Thank you. 这些东西都贵啊。Inside the highest building in Shanghai now, honey. Hello. 你们啊。Hello. 我操。We buy the 88. 掰到它，掰到。88. I'm okay.姚明的鞋吧，是吧？篮球。姚明的鞋。我说我正常讲。姚明的鞋，我操你！我这啥？姚明篮球，姚明的大衣，跟他。Take my picture, sister. 九点三。
What's up, honey? Uh-huh. We just came from the highest building in Shanghai. In Shanghai. We just came from upstairs, my love. Mwah.是那边，我去设吧。哎呀，你设别都刷掉了，室内一直的。就是说我设的不好呗。现在是在上海浦东机场。English. Okay, right now we are in the Pudong Airport in Shanghai. It's a very big airport and I think it's very beautiful. It's my first time to take a plane, so it's nice. Yeah, it's nice, you know, it's my first time to buy a plane, so I feel strange. First time in your plane? So, when just now I want to take a picture with them. I'm taking a plane from Charles Baby. 搁这儿下去吧，曹光。搁这儿下去。It's different. It's different. Mm-hmm. My dad was already making money, and now I make money on my modeling, that's my baby. And We always travel for this. What is the first time? Enlarge. 哇塞，能放那么清楚啊！嗯。啊。我们这就晃了，这后门呢？是吧？这周围设一圈蛮好的，我感觉我可能这个不太会抓紧。这东西的话。Hi, Sianila. Hi, Dago. How are you? I'm fine, honey. How are you, honey? I'm fine, thank you. Thank you for taking me to Shanghai, honey. OK， 谢谢你这样到上海来。哦。不用谢。多谢啊，看着呗。然后我的爱情啊，在那个。走啊，往前走啊。OK。He's not shy. Maybe sometimes. He can talk. He talks to me. Shy people don't like to be careful. Yes, honey. You. 这个鱼挺好看的，上那个上那个，哎，这多好看呢，哈哈，哎，挺好看，漂亮。好的，嗯，完了，鱼飞了。英语叫什么英语Yeah.
Maybe you can. Okay. No, that's okay. That's okay. Hi, honey. Hi. It's your wife, love ice cream. Yeah. Yellow one. Delicious. 我的老婆是个馋老婆。你给他翻译。I have two mouths. One、yeah. and two. It's delicious, yeah. Okay, let's go. Maybe two months later, it will be begun to work, yeah. You like to take a photo at this place or that place? Okay, yeah. Uh-huh.你设备，然后我们设计给我们。花旗那边都是。啊、这大楼是花旗银行叫吧？这高楼是花旗银行吗？高楼叫国际金融中心吧。啊。那边旁边一个绿颜色的不是花旗银行？啊，花旗银行啊。那边三幢楼呢，就只有汤臣一品啊，卖十几万一个平方的。啊。不过没人买。嗯，没人买啊。他说没有上亿身价的人不要来我们这里看。嗨。嗨，大弟。哎呦，大婶儿。Nice, honey. Yes. Ice cream, nice. Ice cream is good. You wanna try? Huh? Oh. Oh. Ice cream tastes good, just like you. Okay.对
你给他照相吗？ You gotta take picture here. 我照相给他照一个。他也去了。啊 ，OK。为了方便点，让你加速。哎，我同学最无辜了，然后又要提包，然后还要帮你提那个买的东西，好可怜呐、啊。好，现在是离那个上海世博会好像是还有看不清楚多少天。上回来的时候我也忘记是多少天了。英语说。啊 ，OK。Right now, we will go to the temple, maybe the biggest one in Shanghai. And the opposite side is building, yeah? All the buildings, high buildings. Okay, and this is the boat. Very big boat. Okay, okay, okay. 我坐到晚上九点钟去。Hello?Hello. Hey. Yeah. 现在对面那个建筑物是全亚洲最高的一个建筑物，还没有完工。旁边是那个去年完工的那个经贸大厦吧？好像这个一个也叫经贸大厦。去年完工的。不是，我是说旁边那一个。旁边那个也不是去。Hello, right now we go to the 城隍庙. You see, that's so beautiful. Yeah, look, look in the front. There's a big tree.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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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Okay, let's go. And then, hello, Sianila. Hello.哇塞，真的很漂亮这边。 OK, look at this tree. I think it's a very old tree. And yeah, OK. 下面我要去一个就是开满鲜花的地方，先这边吧。对，先这边。嗯，这边还蛮好看的。哦，我可喜欢这些花了，我想躺在上面照个相。And how about this? Yes, okay.这边也不错，对对对，还有对面也不错，反正都是绿色，感觉特别舒服。哎，现在，OK。现在我要把这边都拍下来 ，Yeah， 哎，我觉得这里好漂亮啊，嗯，啊，就像仙境一样，真的，嗯，是，嗯，我觉得从来都没有看到这么多好看的花，哎，也不是了，就是感觉还蛮爽的。Look at there. Yeah, it's my American mommy and the Chinese daddy. And around them are beautiful flowers. And behind them, there's a big tree. Yeah, okay. Yeah, it's good. Yeah. There are so many green.Glasses. I think I like green. Green it stands for maybe vigor and healthy and many things. Yeah. Yeah, long leg. I have small leg.
Hello? Yeah. Hello, Daddy. Hello. Hello. Hello, honey. Hello, daughter.哎呦，这真受不了，太好看了，就感觉到了昆明那个花展一样。我看这些花啊。Nice flowers. Yeah, nice flowers. 给我在这里照个相呗，这里。哎呦，这里真的挺好的，全都。嗯，现在我们又往前面走了，现在应该下一个地点是。Okay, and the next place we will go to is the 城隍庙. Yeah, and this, there are so many fish. Yes, yes, small fish, gold fish. Yeah. Okay, okay. 现在洗澡没电。什么？上次来我也看到了这个吧，对吧？现在我们是来到了那个城隍庙的正门。啊，对，豫园老街。对，现在就是到了那个城隍庙了。哎，今天人也不少，我记得上次来我都忘了我有没有进来这里面。嗯，但是觉得应该进来了吧。啊，这全都是卖钥匙的，还有一些小饰物。对面好像是一个珠宝店，对。好啦。这应该是城隍庙的标志吧，对吧？啊，最大就只能叫这么多了。我们俩往前走啊。哇塞，这都是小孩的衣服哎。啊。啊。走啊！哇塞，老嘞！全都是古装。可能我结婚的时候穿这个啊。结婚也可以穿，为什么一定要结婚穿？老板好。全都是木偶，这里全都是木偶，陶瓷的，耶。好了，现在不要进。又是丝绸店，你们就走你们的了，然后我就随便看看就行了。耶，这个蛮可爱的，都是些娃娃。耶。Hello. 这是那个琉璃房哎，好像蛮漂亮的。哦，本来就是很漂亮的。对。然后我们现在往前走了。哎 ，Hello， 美特斯邦威，不走寻常路，美特斯邦威。
哎，全是熊猫，太可爱了。English. 现在看看这个全是玉器，这好像是叫那个老庙黄金银楼，里面卖的是玉和黄金，我估计是不允许拍照的。然后我就近距离的看一下这个，好像很漂亮哎，这个是什么我都看不清楚。哦，全都是龙，对对对，全都是龙。耶、yeah, 这可是全金啊，我只要要一个就好了啊，我只要要一个就好了啊，金头，对了，全都是金的，全都是金的，哇塞，行，去了啊。现在我们要进入那个从那个黄金老庙哈开始进入到下一个地方了，这个地方叫什么我也不知道，反正我觉得还蛮漂亮的了。首先看第一个是一个草亭，好了，然后接着往这边走了啊，全都是卖小饰物的，全都是卖小饰物的，对对对，全都是那个灯笼，全都是人。嗨。It's on already. Okay. Let's do it. Yeah, hello. Yes. Turn. This is your ass. Yeah, this is my American mommy and this is my Chinese daddy. Yeah, hello. Say hello to everybody. Hello, 臭豆奶。臭豆奶。哎，臭豆豆在美国得几个能翻译过来了？什么？臭豆豆。臭豆豆。能翻译出来了？我不知道。Smelly， 你就说 Smelly daughter 吧。现在又往前走了。对对对，就是这还是在那一带。啊，行，过去了。Yeah, fish。全是人，哎，现在可以看到鱼了。哎，那个是不是叫放生池？叫吧。哦。哇塞！好多人。好，不干了，谢谢你亮一下，好吗？哦，好，不好意思啊。这个好像就是经常就是用来那个放鱼的。Hello。对，这全都是在城隍庙里。我在照着照着鱼。全都是人，全都是人，妙妙妙！去照相呢，哎呀，你这心情都不好，对呀。
我觉得这边好像有很多的外国人，就是像什么新加坡啊、美国啊，或者说是其他国家的。哦，哇塞，这全都是鱼耶。啊，全都是鱼。全都是鱼。另外一个地方了，这全都是杯子哈。嗯，看看吧，感觉挺有艺术感的，挺好玩。特别是这边哈，全都是那些古文物。哇塞，好贵呀、啊，还真是不便宜。全都是湖水。现在是戏服，他们在这里买衣服。现在我们到浦东了。现在我们到浦东了，然后看一下对面那栋大厦啊，有多高，太让人惊讶了，我都。对对对，还有看这边，全都是好地方哎。然后现在是在中信旅游城，五头大金牛，中信旅游城。哇塞！然后现在我们要去那个张生记吃饭，前面全都是高楼大厦。吃饭的时候录啊，好了，知道了。现在我们在吃饭。这是蟹粉，蟹粉我看一下，就是这个鱼啊。Mommy, I think this fish is very beautiful, so I will keep it in the memory. Yeah, okay. 说谁让你这个摄像机了 ？Okay.姐跟哥打个招呼吧 ，Hello。Hi。Yeah, okay. Cheers。Yeah, this is a famous place in Shanghai. 张生记 is very good and the delicious is very.这是什么啊？这个是什么啊？这是什么？这是什么？Thank you.
So the prop, the bush was talking about that to make it low now. Make it low. Because he's not. Bank of China. Oh, Bank of China. This is a communist competition.
太大了哈。这是我住的宾馆、啊、然后很幸运昨天晚上是一个人住的，对，因为另外一个人不知道跑哪去。嗯，现在有电话过来了，条件还不错。喂，我这边有橙子。喂，啊，哦，然后今天我们就离开上海了。对，这是对面的居民楼，然后早上我感觉空气很新鲜，所以就起得还蛮早的。对对对，是，嗯，昨天晚上太可惜了，因为没有电了嘛，所以上海的夜景没有拍到，也许六号回来的时候可以拍到吧。然后这是我们的电脑包，哎呀，就更可惜了，因为带了无线网卡，然后没有带驱动盘，所以用不了，哎，气死我了。然后当然镜子中的我就是我了。好了，现在就录到这里了，下周再见呢。现在我们就马上就要离开这个酒店了，金昌酒店就是我们在上海的避雨站。嗯，金昌，留个念吧，是叫金昌哦，金昌酒店呗。嗯，我估计可能我们最后一天还会来这里。Hello, good morning. I think we will leave here right now, so I want to keep it in memory. 没有。拉没拉衣服？有运动服谁的？啊，行了行了，看一眼就行 ，OK 了。上海东西太贵了，都吃不起。现在是在可能这是杨浦区吧，然后密云路的大街上，对了，看一下来来往往的源泉，好像这是浦西，所以物价方面还有其他方面都不是特别高。还有我今天可能要节省一点电吧，因为昨天太少了那个电。嗯，行了行了行了，打死为主。好关。Next is 4 hours from Shanghai to 南京 by bus. Yeah. Okay, come here. Look at me. Yeah. Say hello, Sianila.Yeah, tomorrow we will leave here right now, so maybe you can give a post. Where are we going today again? Well, me and Daddy, where are me and Daddy going? What Daddy going? Gongzing. Where are we going? 好了好了。现在我们到了南京，然后我们参观的第一个景点就是南京总统府。对。这好像是孙中山任的第一任总统的时候，然后住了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就是把镜头对上对面啊，是高楼大厦，感觉有点像上海的感觉。对，是。那我们就要进去总统府了。看到前面没？欢度五一，我感觉这好像全都是花拼凑起来的。嗯，相当的好。嗯，然后
看对面喜迎奥运。欢度五一喜迎奥运。现在我们要继续往前走了。我这太忙了，实在是又得帮别人照相啊，又自己录像啊，喜迎奥运，恭祝2008年奥运会成功。嗯，对。啊，这个全都是花呀，相当的漂亮了。1912年的元月一日，掀开了我们中国半封建半殖民地进入民主共和的新篇章。那一天开始，孙中山在这里就任临时大总统，我们中国掀翻了帝制，走向了民主共和，历史性的意义。后面的三幅屈原曙光，1949年4月23日，解放军这个一野二野两个野战军。在刘邓大军的带领下进入总统府，占领了中国，也就是我们的这个南京解放。旁边的一幅国共和台，最后一幅1937年国共和台失败之后，1937年日本人打下来，就是国府西迁，迁到了庆应门。好，跟我走。啊，对，磁带在包里，在你包里呢，在我包里面。对 ，OK。你自己放那个什么？啊，放你那个电脑那里了。哦，行，够用够用。啊，这个我得看出来。看到这幅精美的石刻，就知道这家不是一般人，家里要么就是还有一个安徽的灵璧石。还有一个就是我们江南的，在太湖底下的这种石头叫做太湖石。宋朝的时候，这块石头比一座房子的价格还要贵。宋朝我们中国有一位著名的诗人，也是书法家，叫米芾，称之为石痴，看见石头就作揖磕头，记住这个事情吗？那这个石头相当的名贵，你会看到这些石头。还是您现在看到的这个石头是寿字石，然后开始那个是十二生肖石。这不可以录声音吗？是吧？可以啊。然后肯定要解说一下吧。然后也上船听你上船去吧。上船。你赶紧、赶紧上来。来。This way， 赶紧。This way。Look at the fish。这个和对面的西南河也是对景，这条河叫太平河。那这个地方曾经是太平天国的天王洪秀全每天上班下班的必经之路，下午夕阳西下的时候坐在这个二楼之上，在这里欣赏夕阳的地方，一边喝着茶一边欣赏休息，怡情娱乐，会不会享受的？我们现在现在是孙中山临时大总统，那坐着得了呗。英语说，移到那边去呗。用英语说，用英语说，有个人老了就行。But now we have the first president of the first president of 南京 province， 孙中山。那我是给我上，这个。Yeah， this is his office。
And right now, we are looking here. So right now, it's my office.现在我们来到了那个孙中山那个总长会议室。英语吗？啊，and this place is for the president and other people to have a meeting. And behind the, no, in front of us, there is a picture. Yeah, in front of us, there is a picture. And, there are so many people, and in the center of the people is Sun Zhongshan.